高考诈骗该怎样防范？中山大学校名为何成了双鸭山？不掩灯也伤眼，市场居然如此混乱。更多精彩尽在本期《杂志天下》。观众朋友，大家好，欢迎收看《杂志天下》，我是廖杰，和你一起来关注正在流行的话题。节目开始啊，我们来说一说高考诈骗。这段时间高考放榜了，广州警方呢却接连接到一些报警啊，说有一个考生因为听信黑客能改高考分数，结果呢被骗了钱财啊。目前呢，警方正在对这个案件呢进行调查。这个事情一出来是立马引发热议啊。话说现如今这个骗子哈，人家也是与时俱进啊，高考放榜，考生呢家长呢怀着期待又焦虑的心情在等待这个成绩啊，以及这个填报志愿。到了这个紧要关头啊，骗子就趁虚而入，利用你这个焦虑的情绪来实施骗局。警方根据往年的经验哈，就总结出了这个高考诈骗的一些个套路。一般来说呢，有以下这么几种。一呢，就是通过网站、邮件、聊天工具啊、手机短信这些个方式，散布一些考试未过可内部操作这样的信息，号称啊可以提前知道分数，并通过技术手段帮你改分。那随后呢，当然就是问你要钱了。如果考生真实成绩已经通过了分数线，他们就说是修改的结果，然后呢就要求再次支付一些保密费。那考生真实的成绩没有通过这个分数线，你又怎么圆你这个话呢？当然可以圆，他们就玩失踪啊。这是第一种套路。第二种套路就是向学生啊、家长啊发送带有木马病毒的查分链接，一旦你点击进去了，手机立刻中招中毒，进而呢就导致你绑定了这个银行卡账号，密码泄露，造成你资金的损失。还有一个套路啊，是什么呢？就诈骗分子啊盗取考生的信息之后啊，通过伪基站发送所谓的内部消息来实施诈骗。还有最后一招，就是冒充什么教育局啊、财政局啊这些部门，通过电话准确报出你这个考生的名字，还有你这个中学的学校这些个信息，再通知你啊去领这个补助金、助学金，来诱导学生或家长啊在 ATM 机上进行转账操作。你像去年临沂考生徐玉玉被骗致死，就是这种方式造成的。近几年呢，每每高考成绩公布以及之后的录取阶段呢，那总会发生诈骗分子布下陷阱，而一些人轻易上当受骗的情况。究其原因呢，一方面与这个考生啊、家长啊轻信谎言有关，但更重要的还是对诈骗分子打击力度不够，惩处的方式啊偏软啊。确实啊，如今的诈骗分子啊一般都通过网络实施诈骗，并且呢诈骗的手段多样，诈骗成功之后呢就逃往外地，他打一枪他换一个地方，这就给防骗监管工作带来了一些困难。但是监管困难不能成为骗子横行无忌的一个理由啊。尽管骗子花样翻新，但是咱相关部门的防骗工作更应该与时俱进，所谓魔高一尺要道高一丈，将诈骗行为扼杀在摇篮之中。要我说啊，高考放榜之际，咱相关部门打击诈骗也是正当其时。好，继续回来，接下来我们来说一说熊父母。前不久啊，在上海开往宁波的一个高铁上啊，发生了一起因为熊孩子吵闹引发的熊父母伤人事件。当时有几个孩子啊，在这个车厢里啊吵吵闹闹啊，有一位姓刘的外籍人士呢，就提醒孩子的家长要管一管孩子，让他们呢在公共场所呢安静一点。一位老爸听到后呢，就直接走到刘先生的旁边跟他理论起来，一边说呢还一边用手啊站得指指点点。当时呢这刘先生就提醒说，不要靠得这么近，再靠近你就属于侵犯隐私了。但是呢当爸的依然是来势汹汹，手指头呢都快要碰到刘先生了，他就把孩子的这个父亲这个手啊就挡开一下。谁成想啊，下一秒这孩子的妈妈这母亲就冲了上来，扇了刘先生一耳光，因为用力啊太过猛，就造成对方啊眼球出血。
这事情出来了，有人就说了，这又是熊孩子惹的祸呀，该好好管教管教这孩子。其实呢，这起事件当中打闹的那不单单是孩子们呐，那几位家长当时也是聊得热火朝天，整个车厢都是他们的声音，把问题的焦点对准如何管教孩子，恐怕呀走偏了。这就是噪音扰民，后来呢发展成了肢体冲突的事件。在车厢、机舱等公共场所，咱们经常会碰到大声喧哗的人。每每遇到这种情形啊，大伙似乎呢都是心里啊在画圈圈，在那诅咒，表面上呢却当作没看见啊。为啥呢？见怪不怪了，连乘务员都不干涉，咱们多一事啊还不如少一事呢。某种程度上啊，这种漠视啊就助长了这些不文明行为的发生。所以呢，这一次在高铁上，大人开心聊天，孩子打打闹闹，这周围啊也没有谁上前制止啊。这外籍人士刘先生站出来提醒他们不要太过喧哗，说靠太近也是侵犯隐私。这在他们看来，你就太矫情了，你是在挑事，这文化观念的差距就加剧了这情绪的对立。咱们话说回来哈，不管是哪一种文化冲突，都要遵守法律的底线，都不能违背社会公德。公共场所大声喧哗，那就是不文明行为，那打人那就更是涉嫌违法了啊。有人就建议啊，对于这样的这个旅客呢，应该建立一个黑名单，有惩戒才能够立规矩啊。咱们都说哈，城市是我家，文明靠大家，但公共场合呢，可不真是你可以随随便便瞎闹腾的一个家呀。我们继续来关注热点话题，说这个前不久啊，南京市民刘女士呢，怀疑自己在网上买的一款护眼灯啊有问题，就向有关方面呢反映。经过专业部门的检测呢，就发现这一款护眼灯不仅不护眼睛，甚至啊还伤眼睛呢啊。这消息一出来，大伙对护眼灯的吐槽那就是铺天盖地喽。说起来哈，现在这商家呀都喜欢玩这个概念，一盏普通的台灯一旦加上护眼这两个字，似乎就与众不同了啊。林林总总的护眼灯啊，那些个命名方式啊，什么无频闪啊，自然光啊，什么去蓝光啊，看得咱也是云里雾里的。此外呢，那些灯的价格也是非常的贵啊，动不动就好几百甚至上千，让人是不明觉厉。可问题是，对这些个款式不同的护眼灯，那些营业员他也说不清楚它区别在哪里啊。很多这个消费者啊，在购买的时候啊，就只好遵循那么一个原则，什么原则呢？只买贵的。还有啊，就是说一分钱一分货嘛，就希望啊价格高的那效果护眼肯定就更好哦。哎，据说哈，刘女士购买的这一款护眼灯啊，还是网上人气最旺、销售最多的一款，结果呢，护眼变成了商眼，那也真叫一个扎心啊。对此有专家就说了，目前咱国家哈对于护眼灯并没有一个统一的生产标准啊，因此呢产品都是依照各生产厂家自己的标准呢来生产啊。虽然大家都宣传咱是这个护眼灯，但是呢相关的技术指标其实是有区别的，因此呢咱们在选购上啊是很有讲究。专家就建议啊，消费者在选择这个护眼灯的时候呢，应该遵循这么三个原则，那就是第一，选择功率在9瓦以上的；第二呢，色温不宜超过4000K 啊，不宜太高，当然也不宜过低；第三呢，就是显色指数啊不能低于80。这三项参数啊，是一项都不能少，一项都不能有误啊。这说的是消费者，可是对于咱相关部门呢，咱们也应该注意了哈。刘女士的遭遇她并不是个案呢、一款护眼灯从设计到投放到市场，它涉及到许多的部门，若干个环节。咱们就希望有关方面尽快出台一个国家标准，整顿混乱的护眼灯市场，让消费者啊能够放心。说到这呢，谁该为商眼的护眼灯来买单呢？管理方、生产或者是销售方，其实都有不可推卸的责任。要我说，护眼灯商眼咱追责不能等，更别像那段子说的灯灯等等灯。
好，接下来我们来说一说藤椒啊。现在有不少地方都规定啊，运送鲜活农产品的车辆啊，在经过收费站的时候呢，可以走绿色通道免费通行。在前不久，在四川洪雅县，有8辆运送藤椒的货车呢，在经过一个收费站的绿色通道的时候，哎，被拦了下来。收费站的工作人员呢，和这个司机啊，就关于藤椒是不是鲜活的农产品这个问题呢，那就观点不一样，争吵了起来。那么什么是藤椒呢？它呀是花椒的一种，是一种这个香料啊。它和这个蔬菜水果一样，保质期呢其实是非常短。正因此呢，司机就认为藤椒它属于鲜活农产品，应该免费绿色通道放行。啊，收费站的工作人员就说，藤椒没有被列入到鲜活农产品品种目录，它就不属于鲜活农产品，所以就不能够免费。说这个8辆车呀，得要交3200块钱的通行费。就这样，双方僵持了10多个小时。后来经过有关这个部门的协调，这收费站呢才答应免费放行。不过由于耽误的时间太长了，10多个小时，当中就有1万多斤的藤椒变质了，坏了，这损失啊高达6万多元。那么藤椒到底算不算这个鲜活农产品呢？对于这个问题啊，四川省高速公路管理局呢就说，藤椒啊它不在这个鲜活农产品品种这个目录里边，因此呢按照规定它当然就不属于鲜活农产品。不过人家这个专家就提出了观点，说从产品的属性来看，这藤椒既活还又鲜，明显就属于鲜活农产品。只不过当初制定这个目录的时候，种这个藤椒的农户啊比较少，产业的规模也很小，所以当时呢就没有把它纳入到这个目录当中。但是这都多少年了，最近这些年藤椒的发展势头特别的猛啊，四川呢已经成为藤椒种植面积最大的省份。在这样的情况下，你就应该把藤椒纳入到这个免费的目录当中。另外国家交通部也说了，全国各地的情况有所不同，你可以结合当地经济发展的需要啊，灵活的增加鲜活农产品的品种。你像海南，人家海南呢就把槟榔列入到了这个鲜活农产品的目录里。现在目前四川洪雅县农牧局呢已经牵头向这个上级部门啊提出一个申请，要把这个藤椒要纳入到这个鲜活农产品的目录当中。确实作为鲜活农产品的目录，那就应该鲜活起来，与时俱进，及时调整，这样才能够让藤椒这一类的农产品不再为自己的身份头痛焦虑。好，接下来进入到我们的板块杂志标题，来看最新一期的《新周刊》，这个标题是《野草书店在北大的最后一天》。前不久啊，在北大开了14年的野草书店搬离了北大。起因呢是书店所在的北大地下商城啊存在消防问题，来了一个大整改。整改之后呢又进行了一个新的招标，结果啊在招标当中野草书店竞标失败，就不得不搬走喽。在得知书店要搬，这北大的师生啊都很失落。对他们来说，野草书店那是一个特别的存在。这个书店2004年进入到北大，30平米左右的小店面里啊几乎看不到目前市面上的畅销书，也没有一本教辅书，倒是各种冷门书啊数不胜数。一般的书店呢那书都是摆放的这个整整齐齐的，可野草书店里啊书随意摆放，装修简陋，抬头就能看见横七竖八的排水管道，这门口招牌啊就几个大字，便宜才是硬道理。有多便宜呢？这店里边哈特价2个字随处可见，玻璃门窗上也贴满了打折的告示，这风格呀真有点像它这个名字，极具野草的气质。野草书店最大的优势就在于它了解学生的不同的需求，只要是学生想要的书，这书店呢就想办法去进货。你像有的书啊都停印好几年了，但因为有学生想要啊，这野草书店呢就和出版社来协商来加印。不光北大学生爱逛这个门口的书店，北大的很多教授也对这个书店呢、青睐有加。有一位老教授就说了哈，像野草这种既优惠又能满足不同需要的书店真的是非常的难得，而且呢
在这买书啊，如果买多了你搬不动了，都可以留下地址，这老板呢派人给你送回家。如果没有带够钱，也可以让老板先把书给留下来，隔天再来买。它和别的书店真不一样啊，野草啊就像家门口的杂货铺，能打招呼聊天，很有人情味啊。野草书店在北大的最后一天，大批的学生就排队啊，在这书店门口啊合影留念。每个人呢在离开前都拎着大包小包的书啊，然后呢记下书店搬迁之后搬的那个新的地址。据了解，虽然已经搬离了北大，但野草书店搬迁之后还是选了一个相对来说离北大比较近的地方，从学校过去呢也只要十来分钟。这个店老板就说了，初心不改，希望能继续为学生们服务。野草书店离开了北大，那为何引发这么多人的关注呢？这既跟书店的学术性专业性有关，也跟爱书之人对书店的情怀有关。在这里啊，我们就希望啊，像野草书店这样的书店呢，都能够拥有野草般的精神，野火烧不尽，春风吹又生。好，接下来进入到另外一个板块，杂志图片。奇葩海豹趴在船尾求投喂啊，结果呢顺利的是饱餐一顿啊。这年头啊，卖萌它就是一种生产力呀。熊猫睡觉，结果呢猛然发现旁边来了一只孔雀，那是被吓了一大跳啊，那场景真是喜感，简直是功夫熊猫里阿宝和沈王爷的同框再现。很多围观的吃笋群众啊就纷纷调侃说，大胆走地鸡啊，竟敢在国宝面前拍惨照。好，继续回来，我们来说一说共享经济啊。前不久啊，人们就发现在杭州一些这个地铁站呢、火车站呢，这些个人流量比较大的地方悬挂了一批彩虹雨伞。你仔细观察就发现，这呢就是共享雨伞。在这个雨伞的伞柄上啊有二维码，你用手机扫一扫，进行身份认证，交一些个押金充值之后呢，就会得到一个密码，你输入密码就能把这个伞呢打开来用了。当然了，使用雨伞它并不是免费的，说每小时呢收五毛钱。没想到的是呢，这共享雨伞才投放一天就被城管给清理了啊，理由是共享雨伞在户外公共区域投放的时候占用到了公共设施。按照相关规定，禁止在道路两侧护栏、电杆、树木、绿篱等地方啊架这个管线，严禁吊挂有碍市容的物品。这一下呢，彩虹共享雨伞还真就像这个彩虹一样，瞬间就没有了。共享雨伞被清理，对持续火热的共享经济来说，那算是某种提醒啊。企业在发展共享经济的同时，也要充分契合公共利益需求。之前推广共享单车，因为违反了相关规定，也曾收到过部分地区的限制。当时啊，有人觉得不应该限制，但如今看起来哈，单车无节制的停放给城市交通，那会带来一些个负面影响。它也在毁誉参半中啊，踌躇前行。咱们再说回这个杭州的共享雨伞啊，确实它可以满足一部分忘了带伞的市民的需求。但它与这个共享单车呀有点类似啊，属于随用随放的物品，将来大面积推广之后，估计到哪都能看到随便乱挂的雨伞。从市容角度来看，那确实有碍观瞻啊，特别是对悬挂位置没有明确规定，它存在一些个安全隐患，这些呢都是必须要考虑到的问题。现如今共享经济可以说是一个充满时代感的词，它为人们提供了一种可持续发展的思路啊！不少人为了赶上这一趟快车，绞尽脑汁。与此同时呢，盲目共享的情绪呢，也在滋生。在很多人看来，租赁服务插上了互联网翅膀，就可以叫做什么呢？叫做共享。可是事实上哈，共享经济在优化资源配置的同时，人家有一个基本的要求，什么要求呢？那就是得符合绝大多数人的公共利益。你看哈。共享单车随意停放，共享充电宝严重浪费，共享雨伞呢又到处悬挂，都可能影响到公共利益。所以呢，在开发共享产品之前，咱们企业啊就需要有健全的管理方式，让共享这个产品啊在全面推广之后也能够
收放自如。好，继续回来。前不久有银行发布公告说，为了保护这个账户的安全，将从今年7月15号开始，对不符合条件的长期没有使用且余额是零的个人账户啊，进行销户处理。这些长期不用的银行卡，就是咱们俗称的橙税卡。有数据啊显示，2016年年底，全国橙税的银行卡将近有22亿张。换句话说，差不多每一个中国人有2张橙税卡。对于这个用户来说呢，及时清理橙税卡呀就很有必要。现在不少银行卡哪怕没有用，都要收这个年费啊或者是管理费。如果任由这个卡片长时间的橙税，那最后呢还不知道得收多少钱呢。更严重的是啊，橙税卡还可能成为不法分子洗钱诈骗的工具。你看，有媒体就报道，随着第三方支付业务的发展，部分第三方机构啊，它违规留存银行卡这个一些个磁条这个数据，这些数据里边呢，其实啊，它记录着这个持卡人的个人身份信息，很有可能呢就被这些个不法分子啊利用。公安机关办理这个电信网络犯罪案件的时候啊，就发现哈，说这个不法分子啊，他通常会用一张身份证在同一家银行开几十个甚至上百个账户来作案啊。对于这个银行来说，橙税卡无法产生效益，但是呢又要花好多的精力来管理它，这已经变成银行的一个负担了。所以啊，及时清退这个橙税卡呀，对银行对用户那可以说是双赢。现在银行当起了清洁工啊，处理这个橙税卡那就方便到了用户。咱们都知道哈，去银行你办业务排队那是永恒的主题啊，就像那歌唱的我的心在等待，永远在等待。可是这一次啊，如果银行方面主动清理，那就省去了咱不少的麻烦啊。当然了，银行销户也要遵守相应的流程，毕竟吧，银行卡它属于用户和银行签订的合同契约，在清理之前呢，会通过电话呀、邮箱啊这些个手段至少3次和用户提前沟通，获得你的确认才能够清理，保证啊依法依规来进行。要我说，银行主动清理橙税的银行卡，说明他们的这个服务意识啊很清醒。好，继续回来说，前不久一场小学生征文比赛引发关注。组委会呢本来是评出了400多个获奖作品，但真正颁出去的奖啊只有300多个，因为有一部分作文呢涉嫌抄袭被取消了资格啊。评委就说了，在阅卷的时候啊发现作文抄袭或者是作假的痕迹啊太明显了，字里行间全是满满的套路啊。比如有一个4年级的学生描写说自己啊参加了2008年的汶川地震的悼念活动，说那一刻我也在默哀中泪流满面。你写的倒是挺感动的啊，可是我们仔细一想不对劲啊，这孩子才小学4年级，2008年那活他才多大呀，啊1岁就泪流满面，估计啊是不真诚啊。还有的学生呢，作文里边呢大段大段的排比句啊，那句子啊华丽丽，连作家都自叹不如，上网一搜果然是抄来的当来的啊。为了打击作文抄袭现象，在这个阅卷的时候呢，主办方那是耗费了大量的师资人力啊，对每一篇参赛作文呢进行排查，看有没有抄袭。那么又是谁在这教孩子抄袭呢？结果啊更让人想不到，都是家长啊。主办方进行了一个问卷调查，结果就显示有60%的家长啊承认说帮助孩子啊完成作文，也就是说很多孩子交上来的作文或多或少都有家长的这个干预，还有的呢甚至通篇就是家长在那操刀的。至于原因吧，无非就是希望通过家长的润色让孩子有更多的机会来得奖。孩子啊多拿一张这个获奖证书，对以后的升学呢就更有利。你看看啊，家长的功利心简直把小学生的作文都玩坏了。有教育专家就说，家长应该做的呢是和孩子一块来感受写作的乐趣，是陪伴而不是干预，家长更不能越俎代庖。你这一次代替孩子写了作文，那以后是不是还要代替孩子考试呢？
要我说啊，家长的这个投机取巧，这个功利心啊，不但破坏了孩子们之间的竞争法则，对他们的写作思维啊，其实也是一种伤害，还会让孩子啊形成一种错误的荣誉观啊，简直就是有百害而无一利啊。家长帮助孩子啊作文还抄袭，别忘了，他还是个孩子呢。好，接下来我们继续来关注热点话题。最近啊，一所名不见经传的大学——双鸭山大学，忽然就火了。双鸭山，这地理知识好的呢，可能就要问：东北有个城市叫双鸭山，难道那旮旯的大学吗？此双鸭山非彼双鸭山啊！双鸭山大学啊，其实是南方的，是广州的中山大学。那问题就来了，中山大学好端端怎么突然就多了这么一个名号呢？其实啊，这是来自一个翻译梗啊。有一位网友5年前在广州啊坐地铁路过中山大学这一站，听报站的英语听起来特别像双鸭山大学。那最近呢，这个梗又被重新翻了出来，成功吸引了很多人的注意，多了这么一个萌的昵称。中山大学本尊倒是一点都不介意啊，默默的呢就把这锅呀给背了啊，发微博自嘲说可能读了一个假大学。那其他高校的同学呢就纷纷发来贺电，开玩笑说从今往后中大的学生不仅要辟谣我校不在中山不在南京，还要加一句我们也不在东北。您呐，别看这双鸭山大学是假的，但人家做戏呢要做全套，不仅有自己的官微，还有了纪念 T 恤啊。这个戏最多的呢还是双鸭山大学的校徽啊，既然是双鸭山大学嘛，当然要有两个鸭子啊，一座山嘛啊。于是呢我们就看到了各种脑洞大开的设计，有写石鸭版的，有可达鸭版的，最逗的呢还有烤鸭版的。眼看着双鸭山大学校徽的设计大赛愈演愈烈，中山大学校徽的原设计者姚友义啊，这个副教授啊就看不下去了，决定亲自出马设计了两款双鸭山大学的校徽。您别说哈，人家老将出马那就是一个顶两啊，这既保留了原来中山大学的精髓，又增加了双鸭的元素，严肃与卖萌啊兼备。你看啊，面对网友的善意搞笑，人家中山大学不以为意，还亲自参与其中，就体现了一个大学的胸怀。如此自黑，也为自己啊又圈了一大波的粉丝。眼下正是高考填报志愿的当口啊，这双鸭山大学啊，那就是一个最好的招生广告。有人呢，连广告语都想好了，说同学，你听说过双鸭山大学吗？好，接下来我们来看最新一期的南方人物周刊，来介绍瑞慈生肉。别误会啊，这个生肉啊指的不是生的肉，这说的是没有经过翻译处理的外语影视作品，有点像刚买回来的生肉，虽然是新鲜但没有经过处理咱不能吃啊。对于喜欢追剧的啊，追美剧啊，追日剧的人来说，生肉啊那绝对是对自己语言功力的一个考验啊。一般来说直接啃生肉的那是极少数，大多数呢还是需要依靠伟大的字幕组。这有生肉，那自然就有熟肉啊。熟肉呢就是指经过字幕组翻译过来的一些个剧啊，瞧见没有，从生肉到熟肉，字幕组啊就像厨师奉献给我们一道又一道影视大餐呢。好的，感谢收看杂志天下，读杂志观天下，杂志话题多，咱们下周一中午接着说。随时随地来获取更多的新闻资讯，您可以在各大主流手机应用商城来搜索手机江西台，或扫描二维码免费下载手机江西台客户端。